把你请走，这边不行了，这边刚抓一个，刚抓一个，这玩意你看到吗？有鱼的地方它就多，没鱼的地方它不多，把你请走。这网刚上一个，我下了三个网，再投一个网，我收入看看吧。收完这一波我就回去了，回去到时候看看老婆有时间把我鱼带回家，我再看看再收藏地龙的。现在都得抽真空，大哥，还得买那种，我还得买那种真空袋子，哎，可麻烦了，你不知道。真空机买了，还得买那种真空包装袋。我不像以前的冷冻完了直接发货就行了，现在可麻烦了，普通的袋子不能清空。太难了，现在我就自己卖特别省心，但这样的话还得麻烦，麻烦。哎，以前什么都好啊，冷冻好直接发货。那时候顺丰还到货，所以现在。